自在森林的装潢我实在很喜欢，尤其是2楼有着包厢蓝白色调，一般用餐区的加分吊灯和团长翟青吃完之后，我又带翁先生来吃玄合香，在这包厢里简直当个人写真在拍了，哈哈。Tilda 店家开幕没多久，餐点和服务流程上还需要有一些磨合，其装潢还是胜出。旁边有自己专属的停车场，看有没有幸运刚好有位置咯。台中市营业时间有到凌晨2点30分的餐厅，还真的不多耶。1楼用餐区中间营造出森林流水般的视觉享受 Tilda。往2楼走，哇，我超喜欢这种视觉上的效果，非常大气又恰到好处。就是这间包厢，不论是空间感亦或是色彩上的比重在都让我好喜欢。多漂亮的蓝色椅子啊 ！Tilda 好强的设计师。泰式椒麻鸡套餐可以点安全牌，外皮酥脆，微酸带辣，我吃光光。其他小菜就看人吃咯。Tilda 价格上来说，这样一份餐点跟水浒传以及风尚其实有点像，有一点点进步空间。这个咸了一点。泰式绿咖喱嫩鸡套餐很下饭的一道主菜，配菜就比较一般。麻辣鸳鸯猪肉火锅分量还不错，解馋的麻辣锅不会辣到流汗的辣度。韩式烧肉石锅饭，肉藏在里面都还蛮大块的。印度咖喱气丝鸡肉蛋包饭我真的吃很饱，所以这道就没有吃看看了。西西里茄汁海鲜面。泰式柠檬鱼包餐酱汁有酸有辣，鱼还可以再入味一点。菲力牛肉拉面，泰式炸豆腐，客家芋头果，麻辣鸭血，甜不辣。港式萝卜糕和朋友纯喝茶的话，可以点几样小菜来一起咸颗牙。卤味拼盘，红茶拿铁，冰水果茶，奇异果汁，拿铁，黑砖奶茶，甘梅冰沙。谢谢团长的奶油曲奇饼干和自拍神器，我要来好好练习了，呵呵 Tilda。谢谢团长的一打蛋黄酥，吃到限量的蛋黄酥耶 Tilda。谢谢翟青大大的草饼，也太精致了吧，原字符号原字符号，到底是来吃饭的还是交换礼物的，哈哈 Tilda。